真正报告讲做吼，粪扫有即卖有较侪，你爱想办吼，爱去甲民政管政府来吼，讲叫阮来看要粪扫要安怎处理。啊，你管政府去当阵不闻不问，即卖说到吼中央去，中央去你话。啊！你话处理300栋，唔万栋处理300栋，啊！那我们对啊，冬天的时候哦，东北季风吹北风的时阵哦，会影响只要周遭的居民的空气品质啊。因为咱的垃圾目前哦已经要到20000栋，啊，最近自5月份停机会，到即马才车处理300栋，啊，所以即马就爱呼吁讲，咱相关单位环保署或者县政府这边，地方首长嘛是爱欢迎啊，无安尼一顿起哩，你看比高铁还远哦。安尼是对咱地民有一挂影响，对不？啊，所以呼吁啊，相关单位尽快处理。公所的部分在断断续续这样子累积下来哈，依环保署那边所统计的资料是累积了9000吨了哈。那实际上加上一些不特定的一些垃圾哈，其实应该是超过10000吨了。累积到目前我们所可以看到的这个垃圾哈，都是因为。我们97年的那个环保政策的改变哈，从那个掩埋的部分转成那个焚化，所以我们厂已经那个停止使用哈，所以目前都没有掩埋的问题。